BLACKPINK 预计在明年登上高雄市运主场馆举办世界巡回演唱会台湾场，主办单位分成四阶段抢票，三天下来4.5万张门票全部被抢光光。有很多网友每天坐在电脑前，却一张票都没买到。但抢票活动结束后，黄牛票竟然马上炒到1张20万，让没有抢到的粉丝相当不满。甚至有人发现，在订房网站上，高雄某家大饭店一晚房价冲上116万，夸张的数字让粉丝都看呆了。网友开始猜测说，难道是会跟 BLACKPINK 一起住吗？这种天价根本是疯了。不过后来饭店也回应，网路上的116万只是系统问题，高雄许多饭店的房间早在8月已经被订满。 BLACKPINK 演唱会带动的住宿率比今年许多节日都还要高。而针对黄牛猖狂的现象，主办单位终于也硬起来，宣布要取消4张喊价到1张40万的门票，座位也被重新释出贩售。粉丝们则表示，被加价贩售的门票绝对不止这4张，希望主办单位再多多核查，让真心想看到演唱会的粉丝们可以如愿进场。